观看极好。里面有没有出货呀？就是。是咱们每天电视上看他们水上来上下来就是上班就这里就在这里吧，对，这么多。哎，猫那个地儿在哪儿？是这儿吗？啊，猫那地儿。猫养猫的，对，就是那个猫出子班嘛。咱不进去吧？嗯，你敢试试？信号在哪儿啊？在这里面，里面派你回去，看不见。里面红楼那个。啊，对的，里面了。啊，在那个。这还一号，你看到吗？它应该是一号。注意安全啊！注意安全。还在里面呢，他们上班了，这中南海又一个吗？啊，肯定得有人，没办法，没有人。这张就算人少点少的。哎，这张挺好的，挺好的啊。可以抓，可以可以。你们还有帽呢？一号，差不多有。咱从哪儿出去啊？他从那边出去啊？拉斯黑格一代的元帅，那军元帅，他苏格兰人，苏格兰黑格，这多博斯加，是苏格兰这边的半英尺吧，苏格兰半英尺吧，多博斯加，多博好，还是关于翻译多博好吃吧，多博斯加，这是啥？这是苏格兰一元半英尺的地方，苏格兰一元半英尺，对。好，今天有事，他那个七点到的，我要骑那个车。怎么了？不错，虽然看不到的。哎呀，看到了，哪儿呢？哪儿呢？都到小来了。别，摸马。谁敢摸呀？Thank you.
哎，剑板太漂亮了，剑板太漂亮了。这板肯定的呀，对，别摸它就行，别远。是他一边带咱们一边看地图呢，你知道吗？对。我觉得要穿过去咱可以走。这是什么？等一下，骑不过去。那等着骑兵吗？我上午10:30才有，现在没有。对，这骑兵在里面了，应该就是马费好处理吧？大哥，对不对？你要跟那个叫臭死了，跟那个谁？这个。其实我很好奇。你去没去照相？跟那个马照照。你也差点摸那马哈。啊？那你差点摸那马哈。他应该摸一下。你来撞我一下呢？是吗？撞你一下吗？撞我胳膊这块一下，还行，没给我撞倒。正好回头。那个马是回头啊。撞着我了。我在这里。这马挺。